小江啊，老二啊！你的什么？你的什么？嗨，俺就与你实说了吧。我看你乃是忠良之后，俺乃是将门之女。你的武艺出众，俺的武艺超群，在二人结为百年之后，两女宁妾之啊靠。一心只求一死，婚姻二字休得妄想。如今两国交锋，正在用兵之际，你身为战将，不去两军阵前冲锋陷阵，为国报效，反而要在俺这轻轻一死，请问你这忠在哪里呀？这个。你今一死，老太君、老颜荣痛亲情长，免不了昼夜忧思，掏费了心思。万一破不了天门，保不住家宝，请问你这孝又在啥地方来？花花，哎呀，看你那个啰嗦劲儿，白酒去吧，回头都有伤。